几天闷了一直咳嗽，闷了一直咳嗽，谁落下的魔咒？撩你，我反手就是一口女子啊！说让天天就一口往下灌，哇，灌到进入血管，哎，一个个真的着火，热到，喂，如果功效不够，那扣凉茶，喝凉茶我都打包卡，来，过来学点岭南文化。不懂找个阿妈问下，别以为我在打广告。香港要饭的找过来说能不能卖下活络油，我说我没准备好，这么快转型不太好。最近我需要枇杷膏，能不能发批枇杷膏？念10安枇杷膏，他说可以，要多少？我说要全部，把人喉咙后面敲，谁上火我就往他喉咙里面选。枇杷膏，那得谢谢我会赚到不玩 PC。